什么声音？飞机起飞的声音吧？好吧，什么飞机啊？这儿呢，这架飞机。上来跟我驾驶一下，看看这个飞机都烂成这样了，居然还敢摆着。我去，这是什么？电路板还有呢，居然没被卸了，我觉得多少得被卸了。来，坐上开一通。Baby, come here. Baby, come in. 在加油站旁边放一架飞机，帅吧？我们来研究一下这个啊，你看它这是木头的啊，这木壳，这个啊，这是难道这只有这块铁皮啊？这块是铁的，这是铁的。哇，看到没有？12缸的啊，1缸2缸，这一圈，看底下这缸了吗？一共12缸一圈啊，12缸做工不错啊，这不错啊，看着不错是吧？这只能是我看看啊，一个人主驾，副驾应该有2个啊，4个人的飞机。4个人呢啊，这还有那什么呢？这能动后桨吗？我看看能动啊，能动，你看能动，我一拉起来，这是上下，你看后面的看着了，你看我一拉后面的还能动的，这是飞机上下的，完了左右动的话呢，哦，左右那根杆坏了，他妈那根杆坏了，只有上下这么能动了，应该还有左右是两边偏的，就是这个飞机它飞的时候，它不能像它不像汽车直接拐弯就拐了，它得歪一下这样拐。所以它这个，它的里边有偏重的，两边有一个偏重，哎，这不错啊！我居然搁这儿都没被人偷走，我觉得真不错。这是飞机机舱门，搬不下来了，这已经锈死了，应该我硬搬也能搬下来。行了，美吗？好玩吧？我的驾照是那个 Six Firm， 就是6固定翼，这个飞机能开。